哎，今天我们来到这个博罗岸这里呢，就是我弟弟，不是我弟弟，来，我们来吃这个福州正宗的干盘面。所以这个干盘呢，就是在这里叫做干盘。所以这个干盘呢，和高楼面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我们就可以看看它的煮法和它的盘，这边是用盘来吃，然后这个高楼面的时候是用碗来吃，所以这是它不一样的地方。哎，有什么好介绍？好料，干盘，正宗福州口味，好讲。正宗福州口味，这个是 super size， 这特大，特大，特大号。这个就是吃的干盘，这个真的是，它是这里的常客，所以今天我们就来开始试试看了。吃干盘呢，还有一个特别的就是，它会给你一个辣椒酱，因为有些人他们喜欢就是把那个辣椒酱呢捞在那个面里面一起吃，这样吃起来呢更好吃哦，你可以试试看。这就是扁肉，这个叫什么？这个，哎，这个汤也是一个好料的汤，是叫做什么盐味红酒鸡汤，盐味红酒鸡汤。嗯，吃起来，它真的好，那个啊红酒味真的很香很浓。刚才本来一觉醒来还不是很醒的，我喝下这个鸡汤了，精神饱满，行不行？不行的话你就来试试看哦。哎，如果你再一次福州餐呢，一定这个是不会错过的，因为我很喜欢这个吃的。这个是就是一个福州的一个传统美食，叫做狗便，就光饼。还等什么？我要再拿回给你吃。你只需要有，好像没有，可以再吃。很脆，然后里面的那个馅料扎实。